晚上我们很高兴，就是我们有那个
泰国台北来的牧师跟牧师娘，还有他的公子跟我们在一起。我邀请他们用一两句他们的自己的原语或者我们讲的话来跟我们好像做一个 hello greeting can 好不好？我们先讲Pastor Low， 你先讲。好，乌都他妈，米耶格兰加什么？太太，你太太讲一两句话，用你们自己的，用你们自己的。云南话，什么话都行。很高兴今天能够见到大家，很高兴今天能够来到马来西亚，能够看到教会的弟兄姊妹。还有你的公子。สวัสดีครับ。Amen. Thank you. 请坐。Hallelujah. 这是我们远方来的客人呢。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大概是6年前吧。我第一次参加台北宣教，我一看到他的时候，好像有那种感觉，就是人才，就是一句话，两个字，人才。我就跟Sister Sunny说，我说这位弟兄呢是一个人才，在耶稣里面因为我牧养这么久，我有那种感觉，自觉就是外看到了，这是一个人才呀，就讲我不认识，我不认识他，但是我说人才。我就是跟 Sister Sunny 这样讲那一次我第一去参加台北的宣教呢，其实我是一直在昏昏沉沉的度过整个宣教的那个他们团体的那个活动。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中暑啊，我们去的时候大概是4月或是5月，夏天嘛，非常的热，超热。那么四十三亿了不起，他还可以带他们去参加探访啦、青年营啦之类。我呢去那边怎么样？睡觉，然后呢晚上的时候去吃冰淇淋 ice cream 7-Eleven 那么就是呢那一个宣教对我所参与的呢，就是给我这种怎么讲？我就是这样度过那个第一次的第一次。然后呢我就第一次认识了这个罗牧师。第二次比较好。那么我比较因为他们选在十月就是好像初秋或者是深秋的时候了所以呢就没有这么热我就比较能够适应然后呢就再次见到那个 Pastor 罗牧师。那么他的教会呢已经他们把需要所建造的，第一次去的时候我看到他们的需要，就是他们的教会是在那个河边，那么很需要有一道墙，要不然那些小孩子他们假如有什么事情发生意外的话就变成很大的事情了，因为家长们把他们的孩子全部带来，对不对？然后呢给你们照顾大概是两个钟头5个钟头一个下午，假如有什么意外的时候就是很危险。所以槟城第一神召会呢，首先我要谢谢英文部门、中文部门还有那个复健的，你们都有筹款，我们 一起呢筹了大概25,000了马币25,000那么呢那道墙就建起来。好不要讲这么多，我要把时间留给罗牧师第三次就是进来的时候我在次一道的时候呢，他有那种雄心在耶稣基督里面，他要建筑那些什么什么不同的堂是属于教义的，来教导神的话语的所以我说他是一个人才，他有意向，他有行动，他也愿意付上那个代价。那代价是什么呢？就是愿意把自己牺牲的把神的国度放在第一位。我现在特别邀请我们的恩导吧来跟我们做特别的介绍因为我问他，你要我跟福建聚会的弟兄姐妹如何介绍罗牧师，他在我的耳朵里面我的耳朵有耳鸣，嗡嗡嗡嗡嗡嗡嗡，好像小蜜蜂这样。来 ，Brother William， would you come and introduce？ 等一下来，感谢主啊！今仔日我人嘅公馆咧是大地。上帝八饼，让佮佮请来哦，哈，让佮请来去做咩？哈，并且要借毒品了，
让去给毒品吼，唔是哇，那边有真济好食的物件啊。清莱咧，那边养大的位咧是我下咧金沙格，你知咪叫金沙格？唔是金色的沙格，你知吼？因为金沙格咧就是咸地、缅甸加辽国，那边为两条的，那边叫金沙格，咧那边有一个叫做湄公河啊，让有看戏那边走毒品地乡的位，啊，样就是那边的位的。啊，所以一样是到底清莱那边有一个位叫做美赛，让我捌去过那边 shopping 哦，唔捌吼，那边就好 shopping 嘅，啊，所以我牧师等下上我讲 shopping， 哈，所以哈，美赛一样嘅位都叫做自己美赛，所以伊人嘅网沙叫做阿卡，哈，然后伊人嘅高等叫做迦南堂。所以念个了起来叫做美赛阿卡迦南堂，所以都是伊个牧师啊。这牧师咧，因为教堂到底2009年开始，伊都做这传道。所以2009年到今，不论2024年几年了，15年了，伊教会伊唔是干那到底哈边位高开一个教会呢？伊个达达高贵吼，伊华摩多拜啊。去到缅甸啊，花摩多啊，5点钟到8点钟内面花到去缅甸那边为一个甘榜，一个甘榜去传道，去到伊人的网沙阿卡的网沙为传道。所以伊人去传道啊，5点钟啊，花摩多巴亚提时热热昂昂啊，啊，你叫你花车过巴海有冷气的车，花过巴海去传道，你会无？啊，达达个月安尼款去关心一个人，但是伊5点钟花摩多巴亚。去传道，当今吼传道了，等于缅甸为开了3间的教堂，应邀归合主，哈利路亚。了本大地啊，并附近的位有一个爱心村啊，爱心村为本起了一个大主的教会，所以伊是真正热心要去传道，因为伊知影神和我人的一个意向，就是要出来传道、传福音啊。伊的意向就是要到底上帝。缅甸加辽国那边为来做传福音的工作，都是伊人的阿卡的网沙的，所以今仔日就大家手拍手欢迎我人的罗牧师。来，咱来欢迎来咱的罗牧师。这个不是一个偶然呐、啊、，Pastor Lo 啊，他愿意出生入世为神传福音。我们的牧师娘，她是律师。不安分守己，他也愿意出生入死、啊、去到很危险的地方，是他 把我们、组织成一个宣教队去到台北那边很危险的地方、啊、就是因为这样，所以呢神把他们两个就带来一起相识，还有 Pastor Tang， 还有一个、老人家，他是那个牧师来的，也是一个很好很好的那个同工啊，感谢主。好，我们把以下的时间啊、交给罗牧师，来，我们拍手，再次的欢迎罗牧师。感谢主，感谢主，感谢陈牧师夫妇，感谢我人的大牧师，感谢弟兄姐妹，感谢兄弟姐妹，大家好，大家好。我相信我们好是因为耶稣先好，因为我人好是因为有耶稣我人好。刚才我们唱的诗歌也说信耶稣真真好，我那么唱的诗歌我们说信耶稣真真好，那有多好呢？这样有多好呢？也不信耶稣的人看不到耶稣多好的啊！不信耶稣的人看不到耶稣有多好。不信耶稣的人看到我们多好，在我们里面有没有耶稣？啊！不信耶稣的人看到我人有多好，在我人的生命里面有无耶稣？感谢陈牧师，感谢陈传道。啊！感谢我人的大牧师。我不用介绍我自己了。一个人介绍一个己啊。我虽然听不懂福建话，但是我猜也猜到了一些。啊！伊讲虽然未晓讲福建，未晓听福建话，但是伊猜本猜到了。看我们的服装，看伊人所穿的衫，就知道我不是这里的人。就再讲伊人唔是这边的人。如果没有耶稣，
那是讲无耶稣，我也不能站在这里。一般别讲会徛到这边。我们是阿卡族，伊人是阿卡的邦沙，是一个高山的民族，是一个住在高山的邦沙，没有希望的民族，是无希望的邦沙。很多年前，真正几年前，我们的政府研究少数民族，伊人的政府研究这里。少数民族都是欧拉阿斯利安的款的人。十个少数民族里面，我们的民族是 排第十个。哈，那用经这里少数民族研究的是呢，伊朗的阿卡的邦沙是排第十名。为什么不排第七、第八，排第十呢？按照无排第七、第八，排第十呢？原来它是有原因的。因为有原因。不洗澡最多的人是这个民族啊，无长叶的人都是伊朗这里的邦沙，住在山上没有肥皂还是什么不知道。啊、但到底山顶是无沙门，还是还没树无长叶？洗澡最少最少最少不洗澡的民族就是这个啊，伊朗第少第少长叶邦沙都是伊朗，衣服不洗的也这个民族。沙漠洗也是伊朗的王沙。我们的这个服装现在可以洗。啊，当今的这里也晒洗。以前是不能洗的。古早是未洗。一洗了，整条河都是黑的。啊，因为这洗几条江都是乌的。读书最少的民族。读册第少的王沙不是伊朗。娶老婆最多的民族。啊，娶老婆第少就是伊朗王沙。生小孩最多的民族。哦，生囝第少不是伊朗。吸毒最多的民族，哈，吃毒的这一本是伊朗。他有十个条件是，十个都满满的。哈，所以有十个条件，十个条件不是伊朗第一。这个新闻报在联合国的书报上。啊，这个新闻呢有报到的联合国的这个各国来宾。很多传道人就往山上跑。哦，所以今天去传道人都传福音，刷顶走。传耶稣，传福音给伊朗。我们是一个信魔鬼的民族，伊朗是相信魔鬼的民族。魔鬼好像在控制我们每一步路啊！魔鬼想要控制伊朗达达的卡波。感谢主，感谢主，80% 的以上的人信主了。哦，80%的人信主了，哈利路亚！有老师，有律师。有先生，有老爷。去过阿卡的人就知道现在的阿卡是怎么样的。啊，有去过去看过伊朗阿卡的王沙，人都知道。高山民族越来越往下面跑。啊，到底山顶的白鹭弟弟落山了。都是耶稣。因为有耶稣。拯救了我们。救了伊朗。我们的双胞胎也平安了。伊人的双生子本平安了，魔鬼撒旦远离我们了，魔鬼离开伊人了，因为耶稣拯救了我们，因为耶稣救了伊人，主耶稣在这里动了大功，耶稣到底正为动了大工作，主耶稣在世界各地动了大功，耶稣在世界各地做了大工作，也在我们的民族也行了很多神迹奇事。在伊朗的邦沙，伊们做了真济奇妙的神迹。我还是用上帝的话彼此的共勉。马太福音28:18-20这段圣经。所以伊当今咧要用上帝的话来祝福大家。我们一起来念，用福建话可以吗？来，后面有了。耶稣近前来，一二三。耶稣近前来，面前来，行入来，对他们说，对伊人讲，天顶。托卡所有的官兵，我输好了，所以路人爱去叫万民做我的门徒，奉天父的名、圣子、圣灵的名为伊人洗礼。凡我吩咐路人的，都爱教导伊人，互伊人遵守。这是上帝，我都常常甲路人同在，到甲世界的后尾。阿门，阿门，感谢主。主耶稣来，耶稣来，拯救了我们，救了个人，脱离魔鬼撒旦的权柄，脱离了魔鬼撒旦的权柄，赐给我们宝贵的救恩，给我们宝贵的救恩，赐给我们天国的盼望，给我们天国的盼望，我们有了这些，
我让有了这个行。主耶稣说叫我们去，耶稣说叫我人去，不一定去阿卡，不得卡就要去一人阿卡的位，不一定去世界哪一个角落，不得卡就要去世界的角落位。主耶稣也许叫我们去我们的邻居，我们的隔壁啊，耶稣是叫我人去我人的隔壁，我人的厝边，他们也许需要耶稣，我有可能一人需要耶稣。那主耶稣拯救了我们，耶稣救了我人，主耶稣改变了我们，耶稣改变了我人，叫我们脱离魔鬼撒旦的权势，让我人脱离了魔鬼撒旦的权柄，也能够拯救我们的邻居，我们的朋友，一般会救了我人的隔壁厝边跟我人的朋友。所以我们要去，所以我人就要去。现在的人很会算啊，当今人死白熬算啊，去哪里去做什么花多少要得什么啊，我讲搞算啊，去个路做哈咪爱赚到就济。如果我们这样太会算的话，那是我人小鬼头搞算的话，我们去不了，我人去不了。时间的问题，因为时间的问题，经济的问题，经济的问题，很多很多问题，真正济问题。最后呢，搞个地位呢，去不了，没去了。福音拯救传福音，福音拯救传福音，我们是去传耶稣，我让去传耶稣。刚才 William 的介绍里面骑摩托车，我就听到摩托车一旦我听到我说的一话摩托车缅甸有一个地方， 我跟我的同朋友去缅甸有一个所在，一家一朋友过去，去了很久很久，骑了真正久真正久，骑摩托车从早上骑到下午晚上，到底早起滑摩托到那边的时候没了，我以为没有那么远，我就没有看表一心心心想我没这样回都没去看时间，单单爬一个坡要一个小时的，刚才骑一个山坡要一点钟，摩托车摩托车啊，那我就回来的时候看时间一堆时看时间，回来的时间原来是需要开十个小时哦，原来推来是数要十点钟，去十个哦，去十个，十个，十个哈，回来十个小时啊，去十点钟，对十点钟。福音的路不容易啊，福音的路不容易，但是我们的目的能够传福音拯救人，我人的目的呢是要传福音让人得救。今天我站在这里也讲了一些见证，他今天站在这边他有说了见证，有一个部落有一个甘榜，我带学生去传福音，他传他学生去传福音。那天晚上我买了两瓶汽水，他在暗暝时他买了两罐的甘水，然后呢请部落的长老们来一个一个家里他请了一样那边甘榜的本葫芦来。你们要信耶稣吗？你们要信耶稣吗？如果信耶稣那是信耶稣，我们脱离魔鬼撒旦，我能离开魔鬼撒旦。我知道我们的民族的魔鬼撒旦多厉害，他知道说他人的民族他人的王杀的魔鬼撒旦，魔鬼撒旦哪里的魔鬼撒旦也是厉害，加洛的魔鬼撒旦不有厉害，但是我们的魔鬼撒旦好像特别厉害。你说他感觉到他人的那边的魔鬼撒旦特别厉害呢，生双胞胎要宰掉的生双生就要宰掉的，生双胞胎父母也要赶走的生双胞胎的父母本来要赶出这个甘榜的。那天晚上我就在家里面传福音，所以到底他的家里面传福音，讲道讲道，讲上帝的话，讲上帝的话。有的人在家里面听，有真济人在伊厝内面听，有的人在那个房子外面，有个人在伊咧房、伊咧厝诶外口听，骂我们，骂伊人，说要杀我们，讲爱杀伊人。这个传道人出来啊，今天我要杀他。伊讲这传道人拿出来，今仔日我要杀伊。我旁边的我的学生说，伊边啊学生讲，老师啊怎么办？伊讲先生安怎好？我们的是高楼房，伊人诶是管楼，不是水泥板，唔是。这里阿摩灰的是竹片，用的是竹的，那个刀可以从下面刺上来用的刀可以从楼口刺起来，那个刀可以从旁边刺过来边也不能插进来，因为
地板也是竹片，因为伊可卡用竹来做的。那个竹片也是，那个墙壁也是竹片。啊，伊桥不是用竹做的。那个刀可以从哪里来也可以的。啊，伊刀爱到底个路来不呢？我的同事们怎么办？啊，伊当伊学生们安怎好？里面的人没有说要信耶稣。我内边的人无讲要信耶稣。外面的人说要杀传道人。啊，外口人讲要杀传道人。感谢主，感谢主，没有被杀掉。伊无抬，无好着抬。过了几年，过了几年，逼迫了又逼迫。啊，逼迫了个个在好难逼。在唱歌赞美主。啊，让唱歌赞美主。电不来了，电筒也无了。哦，被切了，原来是。哈边鱼好难加掉去了。很多很多问题。哦，真正真问题。我们只有祷告。我人让有诶，就是祈祷。我们忍耐。一人轮来，现在全村信主了。当去归根本信耶稣了。阿门，阿门。说要刺杀我们的那个人是最后信主。哈，爱睇一样，还是肯定是第一位信主的。他的儿子现在当教会的执事了。啊，当伊个囝到底教会做领袖。弟兄姐妹，兄弟姐妹，只要我们愿意去。要紧，你愿意去，愿意给主使用，愿意和耶稣使用咯。我们生命里面主保守，我人的心里面爱保守。后来我学会一个事情，哦，过了一学到听物件，原来神的事工神在做，因为神的工作神在做。不是我们恩赐才干做，不是因为我人有恩赐了，我人用我自己的力去做。原来是上帝在做他自己的工作，因为上帝在做着他自己的工作。我们只是一个小小的器皿，我人是一个器皿，到底神的手的。只要一颗愿意给主使用，但是你要有一个心愿意和神用。在我的服事里面，上帝做了很多很多他自己的工作。上帝做了真正多真正多伊的工作。我只有感恩，伊敢若有感恩，再感恩，搁感恩，再感恩，搁感恩个。因为他的工作他自己在做，因为伊的工作伊在做。只要我们愿意去，敢若我要紧，我人愿意爱去。上帝做他自己的工作，上帝必会做。因此，有一个牧者的一句话是很感动我。有一个牧者的话是真感动伊。以上帝的方法侍奉神，用上帝给你的办法来服侍伊。感谢主，这一段圣经里面勉励我们几句话。这到底这圣经在里面有鼓励我们真济话。你们去哪里呢？伊讲路人去个路呢？到万民当中，到底万民的里面，让他们成为主的门徒，好像成为神的门徒。刚才出来站在这里的我，看到他们主的门徒啊，但咪看到这，我人家出来的是讲主的门徒，细胞小组啊，系你那人的小组，组长，组长，你们是主的门徒。让是主的门徒，主耶稣让我们去传福音结果子，耶稣叫我人去传福音结果子，教导他们做门徒，教导一人成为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奉父子圣灵的名为一人洗礼。第二句话，第二句话，教导他们，教导一人。上帝的真理是要教导的，上帝的道理是要教导的。在我们的民族里面传福音容易，在第一人的网上里面传福音是真的，带他们信主虽然不容易，传一人信主是不容易，但是经过上帝的 各种神迹奇事传福音带他们信主啊，经过上帝所做的神迹来传一人信耶稣。带他们信主难吗？传一人信主容易哦，难嘛，很难，坎坷是真系坎坷。但是我发现更难的是栽培教导他们。但是更加坎坷的就是教导和养成大汉，带他们信主难，教导培养更难。啊，带一人信主坎坷，但是爱教导一人更加坎坷。保罗说我是栽种的，保罗讲伊是栽种的，亚波罗是浇灌的，阿波罗咧是。上帝叫他成长，
上帝要求伊成长。我们要教导。我人要教导。最后一句。第尾一句。我最后一句，这句话是我的结论，也是结束。这句话是第尾伊个讲的一个结论。我回到十八节，主耶稣说。伊都对起第十八节耶稣讲。天上的权柄、地上的权柄都赐给我了。伊讲天顶的国家的权柄本何了？所以你们要去。所以路人就要去。权柄。权柄。属灵的权柄。属灵的权柄。上帝那里来的权柄。上帝那边来的权柄。如果没有这个在我们的生命里面，那是无这个在地方的生命里面，我们去也白去的。我们去了不是白去的。我们教导也是白教的。人家道了不是白家道的。我们是一个打败仗的人。我们是一个打失败仗的人。今天七十个门徒回来报告的时候，然后今天有七十个门徒对来报告的时，十二个门徒回来报告，十二个门徒对来报告，七十个人门徒回来报告，七十个人对来报告。他们怎么说呢？伊人安怎讲呢？主啊，我们因你的名得胜了。我主啊，我人因为你名，我人得胜了。赶鬼鬼出去了，赶鬼鬼出去了，病得医治了，病瘫就医治，捆绑的得释放了。啊，捆绑的瘫就脱绑了。都是因为上帝给我们的权柄。都是因为上帝给我们的权柄。如果没有属灵的权柄，那是今天没属灵的权柄。如果没有上帝的权柄，那没上帝给我们的权柄。如果没有主耶稣给我们的权柄，那没耶稣给我们的权柄。我们去也是白去的。我们去就是白去。那如果我们有属灵的权柄，那今天我们有属灵的权柄，会结果的，有会结果的。虽然时间漫长，虽然时间会较长，虽然问题难题坎坷，虽然有问题有坎坷的问题，时间一到，但是时间一到，它会结果的，它会结果的。不要灰心，不要灰心，不要丧志，不要说没希望了，流泪撒种的，流目油栽种的，必欢呼收割，就会欢喜的收成。阿们，阿们。我是没有读过书的。啊，你讲伊无读册是个话呢？哈，中文没有进过这个学校的。啊，伊他当人册咧无入过啊当诶。我没有一年级的文凭的。伊无读过一年级诶文凭。我的老师是华文。伊诶先生是。我教会的老师，我的传道是华人。啊，伊诶传道是当人。他来到我们教会，一来搞样的教会。那个时候没有车路，没有什么水电，什么都没有。啊，还是一人企业为了是无路无灯无水的。我第一个中文字我认识的是我。啊，头一个中文字我就是我。我们那边有一个十字福音的读本。啊，那边有一个福音读本。啊，福音的册。第一册到第四册。啊，头一节到第九啊第四节。第一课，我是人啊，头一行一学就是我是人，你是人，你是人，我是人，你是人啊，我是人，你是人，你啊，你不是我啊，你不是我，我不是你，我不是你，这个就是第一课，这都是一学的头一课，就这样开始，都是按那块慢慢开始。第四册，第四，第四册毕业了以后，第四课毕业那时。这个、福音书就开始懂一点了啊，都开始把掉这类福音的册了。我回想，一想都对。我以往的岁月，一古早的回想。如果没有上帝的怜悯，那无上帝怜悯。如果我到公司应征，那是一去到公司的位啊 interview， 永远应不上的，永远摊不掉的。没有文凭，因为无没有读过书，无读过册。只有从我是人开始，你到底我是人为开始。我到神学院，一搞个神学，三个月听不懂老师在讲什么课。三个月听不明白先生讲啥物，但是熬过了。但是经过了。1993年到现在31年，一搞到三年，搞到八路31年了。上帝一直怜悯我，上帝滴滴怜悯伊。我只有一颗心。一个人有一个心，为主而去，为主去，传福音，
传福音，做见证，做见证。上帝就使用了小小卑微的器皿，上帝都用了这里细细的器皿。我相信很多我的民族，因为这样的小小的一个器皿，很多人已经在上帝面前赞美主。阿门。伊讲到底，整个伊人的网纱的内面，有真正济安尼款细细细细去传福音，有真正济人会因为安尼款赞美耶稣了。从门徒训练，创办门徒训练，伊爱做创办这里门徒的训练，几十个村落信主。几十个甘榜新主创办基金会啊，创一组真济迄个基金会，上百的儿童有机会读书啊，数百的囡仔有机会读册。2009年的时候，我放下一切，恐高年时放落一切，我就到美赛开拓这个迦南堂的时候，伊住伫美赛，都是那边为开了这个高德迦南堂。我和我的太太两个孩子，伊甲伊的太太甲伊两个囝，不认识谁，哈咪人不唔捌，一个基督徒也没有，那边一个基督徒不无。我们一家四口人就租了一个小排屋，啊，伊人一家靠四人都住那边为睡了这个厝，但是我的信心是很大的。伊的信心是真正大。我的椅子是排了20个，伊的狗椅排了20个。只有我太太跟我的儿子两个人在前面。哈，干那伊的婆甲伊的太伊的后生到底头前呀？我的女儿送到另外一个教会去上主日学，太大了。哈，因为伊早我大喊了，说送去另外一个教堂去住几屋。20几个椅子摆好，20几个高椅摆掉。现在我太太的我儿子就这个样子，他们也坐在下面。就是想让他几条老卡。我在上面讲道，伊坐伫对面讲道。我的儿子比较小，还是也好像一个细汉。他把那个球踢出去了，叫你压，那个球踢出去。我太太又去追他，到外面了。伊摩托走去个好对伊惊。我的讲道 stop 一下。啊！你一讲到红，要停到那边去。啊！看到他们两个回来了，等下一人对来坐了，继续讲道，我再继续讲过。感谢主，感谢主。到了今天，到了今日，我们成了一个从布道所变成一个教会，让到底这里布道所变做这里教会去了。两个信徒变成100多了。啊！来努力信徒等于一样教会有100几人了。从租房子到有了自己的一个教会的地方。到底随这里为搞个今仔日有家己一个教会，两个会友变了100多会友，两人变做100几人的教会。我感谢你们。我们刚才牧师介绍围墙的时候，你们教会也大大的帮忙我们，感谢你们。哈，一般讲感谢，因为他妈牧师讲，那个篱笆围起来的哈，是我人的高等屋。祷告就对一人，你们在我们的后面为我们祷告。让有多的后背为伊祈祷。你们在我们的后面支持我们。让多的后背为支持一人。我们没有什么报答你们。一人无虾米物件会报答。但是我们家庭会忠心努力的服侍上帝。但是一人家庭会忠心的服侍主。愿上帝大大的祝福报答你们的爱心。愿上帝大大的祝福。来报答路人的爱心，我们一同侍奉荣耀主的圣名。我让白白来服侍荣耀主的圣名，把天国的福音传到万民当中，将神的福音传到万民的中间。得救的人每一天增加。哦，大大只有得救的人会加入来。谢谢你们，感谢路人，感谢主，感谢主。啊，感谢主啊！所以一人会高等，感谢俄罗主。所以啊，让人拍手好，让个罗牧师哈、啊，感谢主。所以伊讲吼，让人去为主传福音。伊讲华摩多拜下去啊，几点钟啊？咱有可能过北海，咱本嫌提时咗啊。啊，咱爱去传福音，和身边的人啊，咱本来讲，哎呀，隔几日啦，我无闲啊。哈、啊，个早点先是，我本有安尼款的心情啊。哎呀，要去传福音，和你哥我哥哥啊，大汉哥我哥哥，我细汉哥哥我大汉的吼，因为我的妈到底我6个月后就签名，我就荷兰哥，
哎，人高哇啊，高高哇六岁了，贵了点些，上个外外客嘛，安尼款了就。那还是一九十几岁时哈，我一段老人经哦，我有去看伊，我直直要开始传福音，但是哈，一直直跟我讲较慢。然后我讲不要紧，我蹲时我给伊祈祷，然后我就蹲。那贵点些时哈。贵但就不爱大老人经合并的嘛，啊贵但就不爱是我的，我的心底想，哎呀，要去叫伊信主啦，了贵贵啊，啊无免啦，哎呀，贵了一礼拜后我去找伊时，佮来叫伊信主啦，我佮你讲，贵了一礼拜后伊转去啊，所以吼传福音别使等，哈，我虽然名威廉丹，但是我做物件别使等，我特别紧紧做。的去做，因为神已经帮了那些官兵红人人，祈祷啊，传福音一讲是要紧的，因为当今是叫做什么末世了，蛮好世界的物件，看人人的目睭，老人去了，不要紧啦，提示抓麦去啦，等啊，提示抓阿别去，落雨天阿别去，啊，你要安怎好啊？你要安怎落生的时间去啊？马来西亚有可能落生哦。不可能，所以哈，咱人特别鼓励其他咪传福音，今仔日哈，咱人看福建聚会大出兵哦，这差不多哈，啊，我看你不会满了啦，因为人去传福音嘛。阿门，哈，你不会这边都满了，满了安怎？咱人去楼顶了，哈，阿门，啊，咱去楼顶啊，楼顶咪坐坐好满，阿毛聚会阿满，等人聚会阿满，福建聚会本来满。阿门啊！所以咯，唔是干啊，去传福音啦，爱大大基督，大大基督啊！来传福音唔是用家己嘅力去传福音，人爱上家，人罗牧师讲嘅款，上帝做伊家己嘅工作，但是你爱有一个愿意嘅心，你爱有一个愿意和信仰嘅心，了你就会看到真正是灵魂得救了。阿门，哈利路亚。来让来做这里祈祷哈，感谢俄罗斯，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俄罗斯，我爱敬拜了，我让来祈祷，我让来祈求上帝，好我让哈里灵力，好我让哈里这里愿意的心，让愿意和信仰哦，愿意让也求起。啊！咱愿意和信仰，咱举手起，咱站起来，咱白白来吟诗赞美伊，叫耶稣和我人一个愿意的心。他的心不是干那愿意呢，佮爱有力，爱肯去行去做的心。哈利路亚。阿门。哈，咱人不是嘴讲呀，我人爱有行动，我人爱有做，我人爱有行。哈，不管是出日如何。神爱用我人过去讲，咱特别去。阿门，阿门。我来俄罗伊和圣灵充满我人，所以我人这个心就会继续去传福音。阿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来俄罗亚和华，哇，哈利路亚。向耶和华，我苦苦向求宽容。我俄罗耶和华，我倾向耶和华，我诚心敬拜无双。我俄罗耶和华。Oh, darling, come take a
恩的君，万恩的君，万恩的恩，我怕路你离不走的，他在今在永远的主，我到底看得尊重他荣耀，我俄罗亚欧华，我清香亚欧华，我姑姑像秋山摇，我人感谢神啊，你灵跟我人同在。耶稣，我人乃是你所选拣的，今仔日我来到你面头前，主我拍开我人的心，我人愿意，我人将这个愿意的心交出来，让耶稣你灵来锻炼我人的脚步，温故我人的嘴，赐予我人聪明智慧，让我人出去传福音的点声时，神啊，你本身跟我人同行，你本身做你工作，因为我人开我人的心，我愿意交出我一个心来做主，你的传福音。耶稣啊，耶稣，我人呼求你名，耶稣，耶稣，你讲求你名的，你就跟我人同行。主啊，我人感恩你，我人感恩你，因为我人早早收到了福音。耶稣，我本感恩，因为你赐予我人了冠病。主啊，我人的冠病乃是会做医治的工作，会做赶鬼的工作，会做偷棒的工作。耶稣啊，感谢你跟我人同在。主啊，我人愿意做你的门徒，我人不是单单简单的基督徒，我人乃是耶稣的门徒。耶稣啊，我人将我人的生命完全的交托到你手中，耶稣，你保护洁净了我人的生命，让我人家罪脱离了。今仔日，哈！你叫耶稣在死来国活的灵，常常的住在我人的内面，因为我人的生命复活了，被得胜了，被洁过之了。主管我人行出去的时，福音我人被讲出来，将灵魂救入来。耶稣，我人感谢你，跟我人同在。愿我人对的时，爱将你话稳稳的刻掉我人的心，我人的思想里面，我人要踏踏实仰望你，踏踏实要金条你。耶稣，用我人，因为我人交出我人愿意的心到你手中。主啊，我人将一切荣耀归给你，因为你是配得荣耀的神，你就是我人的神。读了路不白的心，耶稣，我人感谢路，哦主，我人将一切荣耀归给路，奉耶稣的名，我人祈祷，来拍手给耶稣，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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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